的一个阶段，一生要怎么样跟随主我们必须要有旷野的生活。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我们谢谢你，主，你让我们今天我们聚集在一起，我们一起来敬拜赞美上帝。主，我们将一切的荣耀归于主。谢谢主，你让我们有这么好的环境，这么舒适的生活，这么好的地方，我们一起来这边敬拜赞美你。我们可以坐着在这边分享上帝的喜悦。主，我们更加的要珍惜。我们也谢谢你能够有这一段华语敬拜的时间，让我们的敬拜不是指成为没有的东西，而是要让上帝你的灵真实的在我们的里面。主啊，谢谢你，也保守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在我们等一下分享的过程当中，我们都能够进入到那个旷野的生活，进而从这个旷野的生活再走出来，让我们可以接触到人群。主，我们感谢你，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相信我们很多人，我们都会承认，在我们生活的过程当中，生活过得好或坏，其实都会影响我们对上帝、对信仰的观感，是不是？如果我们很努力的赚钱，我们可能有一笔钱财了，那我们就会说上帝啊，真棒，这是你让我得到。好，那但是如果我们很努力，哇，就东扣西扣，东讲西讲，哇，到最后是月光族，说不定我们开始就会有某一种程度的调整转变，然后上帝求求你了，让我们怎么样？所以其实我相信大多数我们弟兄姐妹都承认，生活过得好或坏会影响我们对上帝、对信仰的观感。因为当我们的生活过得平安顺遂的时候，我们会怎么样？感谢上帝，是不是？我们会赞美上帝。但是如果我们生活遇到了困难，我们就会觉得，到底是哪里出状况？上帝是不是不爱我？所以因此我们就会很难，比较困难一点点去真实的感谢赞美上帝。如果我们的信仰受到生活上的因素来影响的时候，那当我们在生活上遇到困难的时候，其实我们信仰同时也会产生危机，是不是？有可能。那这样我们要如何面对这样的种种的一些外在的因素对我们所产生的这样的一个危机？好，今天就是牧师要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分享，一起来思考。当我们在生活上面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的信仰说不定也同时产生了某一种程度的危机。那我们要如何来面对？然后我们要如何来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今天就是要跟弟兄姐妹一起来思考这样的一个问题。今天的经文，我想我们可以再看一遍哦。今天经文是描写以色列人在出埃及2个月哦，请仔细听哦，2个月又15天，然后在旷野的情形。出埃及2个月又15天，在旷野的情形。这时候影响他们的因素就是旷野的什么环境，对不对？我们知道旷野的定义是什么？有没有水？可能有水，只是不多，可能说不定早上才冒出来那个绿洲上面有一些水，但是呢，你知道以色列百姓出埃及多少人？有没有人知道？好，没关系，好，总是超过100万哦。好，100万，应该是大概350至400左右的哦，因为统计上面的问题。好，没有关系，好，我们就定400万的好，400万的大概是我们林口现在多少？快10万了哈，差不多快接近10万了。我那时候去年的差不多这个时间，我去办户口登记，他那个我们区公所都会有一个那个牌子嘛，上面写有多少人结婚，有多少人出生死亡，然后迁入迁出，男生女生多少人？大概9万多人，9万7千多人，我记得那时候。那可能现在已经快要接近10万了。好，那10万人在林口生活，那大概400万，大概是一个我们新北市吧，差不多，我们新北市的居民，可能还再少一点点。但是这么多人怎么样？他们出埃及之后2个月又15天，在那样的情景，因为他们在旷野的环境的影响，他们开始向摩西、向亚伦埋怨说什么？在埃及的时候，我们在怎么样？在锅边
这个肉呢，我们在那个肉锅边吃了怎么样？啊，那个刷刷锅怎么样？可以吃到饱了，在埃及的时候，对不对？哦，我们这边有没有刷刷锅吃到饱？现在没有了嘛，哦，应该都是299、199、399、499、599这样嘛，哦，哦，但是没有吃到饱，还没呢，哦，哎，我们可以想想看，如果我们人口再多一点，来开一间这种吃到饱，说不定会赚哦。好，吃到饱哎，他们在埃及的时候知道吗？才2个多月，2个月又15天。好，才记得不久之前，他们通过那个红海，幸免那个埃及人追杀的时候，他们怎么样？鼓掌、跳舞、歌颂上帝。为什么只有短短2个月的时间，2个多月的时间，以色列百姓就有这么大的差别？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想一想看，我们做一个奴隶的人啊，有可能在肉锅边吃到饱吗？在埃及的地方。那以色列人他会在这样的时间发出这个怨言，甚至会想要再回到哪里？埃及的地方，是受到他们什么的影响？情绪的影响。好，使他们对事实做出不正确、不真实的判断和决定。他们可能稍稍的有在埃及稍稍有吃比较好一点点的东西，他们就怎么样渲染成说我们可以刷刷锅吃到饱。哦，什么肉，各种的肉，安格拉斯是不是？还是什么肉？哦，好，哎，都吃到好饱，哇，很棒。好，可是呢，其实不是这样的。根据圣经学者的研究，其实他们也顶多有一些稍微一点点的东西，不比他们出埃及吃的好。然而，上帝却没有因为以色列人埋怨而生气。上帝只要说什么，那其实他一埋怨，上帝生气就怎么样？他手一挥就怎么样？全部挂点，对不对？哦，不像我们手一挥可能怎么样？我们被圣灵充满哦，也不一定哦。哦，所以其实很特别的一件事情，上帝却没有因为以色列人埋怨，然后在那边生气。他对摩西说：“我要将什么粮食从天降给百姓。”哦，这样有点像我们杨六家这个啊，杨六家啊，爸爸，我想吃麦当劳，我都会说一句话我都会说，你这一次生活要考80分，我就给你吃麦当劳。80分简不简单？这边你问我简不简单？80分生活，你觉得？简不简单？不知道吗？讲一个徐婷好，你觉得生活80分简不简单？现在没有麦当劳。我现在没有生活 ，OK， 以前你现在没有生活了，以前有生活，对不对？哦，好，80分还好吧？还好，对。那这次我就这样跟他要求，他说：“爸爸，我想吃麦当劳，好不好？”第一次我不答应，第2次他还吵说：“我不答应。”第3次呢，我就有点动摇了。然后我看他那么可怜，看他那么用功。他每天那个就是在那边一直写功课、做作业，然后一直算数，他算数都要拿手指头在那边教，我的还不够，我的借他。他真的很用功，可是考出来就是这样。不过爸爸还是支持他啦，我就心软。我本来讲说东方不行，结果还是因为现在麦当劳离我们家更近。以前在这边那还好。我还会说我脚好酸，不要去。现在不行，真的在对面。他有时候他现在开始会自己开门，然后自己去按电梯，自己尝试着想要跑出去。好，上帝却没有因为以色列埋怨而生气，他对摩西说：“我要天降粮食，天降下来了，赐给百姓。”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信仰的上帝是何等的慈爱，何等的怜悯。他知道我们的承担有多少，他一定知道，所以上帝不会将我们所不能负担的加诸在我们的身上。从今天的经文，我们可以发现一件事情：上帝不只是在我们需要的时候来帮助我们，上帝更要帮助以色列百姓，在这样的过程当中学习一种操练的生活，一种这样操练的生活，我就称为旷野的生活。旷野的生活。上帝知道以色列人百姓若没有经历过这样操练的生活，那未来在所谓的更真实的进入到那个旷野的生活，因为他们才刚刚出来几个月，2个月15天，在埃及离埃及其实还蛮近的，
2个月15天，他们慢慢，他们不是每天在走，他们可能就是扎一个定点，然后呢，过了几天再继续往前，往哪边进，往哪边去，啊，知道往哪边吗？他们出埃及的目的是要往哪边？迦南地嘛，要往前。好，那这样的一个过程。如果他们没有经历这样操练的生活，未来他们在真实的旷野的生活里面，当他们遭遇困难的时候，他们这样的一种埋怨，他们一种生气啊，他们回想埃及的心情，继续会发生，对不对？就像可能以前我们说不定过得很好的生活，突然一个转变，慢慢的我们要去适应去学习，但是我们都是会想，哎呀，在当时多么好，多么怎么样。依然会发生，所以上帝是要更进一步的来帮助以色列百姓建造一种信仰正确的态度，还有他们的生活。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信仰是什么？信仰是什么？有没有人可以跟我讲？心灵的寄托。好，信仰。好，其实信仰是一种过程。所谓信仰是一种过程，是我们将旧有的生命的本质一直不断的做改造，这样了解吗？我们旧有生命的本质，然后一直不断的做改造。若不是这样，信仰在我们的生命过程当中就不能产生任何的意义。所以对以色列百姓来说，上帝带领他们出埃及最大的心意，就是要他们知道他们的身份不再是什么奴隶 ，OK。他们的身份不再是奴隶，是上帝称他们为什么？子民 ，OK。他哥哥没来，好，子民 ，OK。好，对，子民，称他为做子民。好了，我不要再讲。然而，上帝称他们做子民，但是以某一种角度来说，就是我们现在其实现在这样讲，我们此刻就是处在这种旷野当中，不再是活在那个过去生活的生命当中。所以我们也知道，将来上帝要带领我们进入那个迦南地，是一种更美、更有盼望的生命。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进入那个迦南地之前，这样的一种信仰的过程，我们的体质，我们整个生命需要不断被翻转，需要不断被改造，需要不断被更新。所以今天上帝要帮助以色列百姓，就是要建立这一种旷野的生涯。好，什么是旷野的生涯？第一点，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我们一起来念，对，来。上帝是存在特殊的世上，也存在海边的日常生活中。好。旷野的生活，第一点就是上帝的恩赐，不只是在很特殊的事情上，也存在在很平凡的生活中。圣经上说，到了晚上有什么飞来？有鸟飞来。那种鸟叫什么名字？知道吗？鹌鹑，不是馄饨。我以前小时候不知道，我随便乱念馄饨。鹌鹑飞来，好。鹌鹑是一种鸟，现在其实我们在我们的环境应该也都多少会看得到。好，早晨这种鸟飞来，早晨在这个它们扎营的四周，然后地上就会产生什么？就会有什么东西？玛纳，对，玛纳还是玛纳？玛纳，玛纳。好，以色列人看见，不知道什么就彼此问他们说，这是什么？其实鹌鹑这种鸟类每年都有固定的时候，它会飞到西乃半岛上来栖息。然后呢，玛纳是2种昆虫的分泌物的结晶。那这2种东西，以色列人有看到。但是为什么以色列人没有体会到说，这个就是上帝的恩典，上帝的恩赐？因为在他们的心态上，一直认为上帝会行一种很特殊的神迹。早上起来就有麦当劳早餐，每一个人的那个寝室里面就那个帐篷里面就一份早餐就送进来了。那可能是他们的心态，一直认为上帝会行很特殊的神迹来帮助他们，或者是一醒来我已经在迦南地了，太棒了，上帝！就像当初他们要过红海，那时候他们其实经历到，对不对？
他们往前看都是什么？都是鱼在旁边游啊。鱼在旁边，因为一直分开嘛，红海分开，鱼在旁边游，还有大鱼小鱼，那可能我可以伸进去抓一只鱼出来，这是我自己想的因为可是前面的是干的陆地，但后面有什么追兵？他们就一直看着追兵，来，来看着追兵来，然后那个水就一直淹着追兵，淹，让追兵就一直没有办法到他们的，他们就跟在屁股后面。他们心里面已经讲了，这就是什么上帝的奇迹，很棒，这个恩典，就一直跑，然后就到了旷野的地方。所以他们的心态上面一直认为说，上帝会行很特殊的神迹来帮助他们，就像当初他们要过那个红海的时候，他们忽略了这一件事，以至于忽略上帝用这两种事物，这两种大自然很平凡的东西来帮助他们。我本来以为这两种事物，鹌鹑跟玛纳是真的是在当时那个旷野没有的东西，然后上帝就这样下来，其实不是，是很好，上帝就用自然的环境让他们去采集得到，去抓得到这样的食物，很平凡的东西来帮助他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也曾经遭遇困难的时候，却找不到上帝，看不到上帝？是因为我们忽略了在我们生活的事物当中，上帝就在上帝的恩典和帮助之下来完成。所以，我们要知道，上帝不只在特殊的事情上行大的神迹，其实在我们生活的每一个很小的细节，上帝要跟我们说话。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一再提醒我们每个弟兄姐妹，不要将上帝限制在自己的看法，好不好？了解吗？不要将上帝，这是我从以前讲到现在，我有一个重点，这种重要的地方，不要将上帝限制在自己的看法。我觉得上帝是怎么样的？我觉得上帝会怎么样？我觉得上帝应该怎么样？有时候我们也会陷入，包括牧师也会陷入这样的一个东西。好，第一个上帝的恩赐不只在不只在很特殊的事上，也存在很平凡的生活中。好，第二点，来，我们看一下第二点，一起来念一遍，来。要与上帝建立一种平衡、健康的关系。好，当上帝恩赐以色列人这些鹌鹑还有玛纳以后，上帝要求他们照每一个人所需要的来怎么样？来取用，不许怎么样留到早晨，这个我们知道吧？留到早晨会怎么样？坏掉。你弄不错，你知道，留到早晨坏掉。很棒。好，留到早晨那就坏掉了，坏掉怎么办？吃掉吗？没有嘛。可是就是有人会怎么样？会偷偷放在口袋里面，对不对？就拿出来。这个是昨天因为我想再多吃一点。所以其实如果我们看，其实以色列百姓他们都是很结实的，没有说很壮这样，没有蛮结实，因为食物控制的刚刚好的上帝控制的刚好，所以上帝要求他们照每一个人所需要的不贪心，所需要这是学习不许留到早晨。然而以色列百姓没有遵守上帝的没有，他们有人偷藏到早晨，所以以色列人会如此做，一方面对上帝没有信心，他们想在上帝的恩赐上面为自己建造更大的仓库，所以呢，当然他们知道这是上帝的恩典，后来知道以后还是继续的，这个恩典要留着，越存越多，这样我们才比较有保障。所以他们为自己多藏的一些食物，其实都腐坏掉。好，这两点也是上帝要纠正以色列百姓的地方。亲爱的弟兄姐妹，在有跟无之间，常常是我们生活与信仰上一种很大的试探，是不是？有跟无，很多时候我们在没有的时候才懂得把握上帝，反而在上帝丰富的恩赐下面，更想要为自己建造更大的仓库，然后在不知不觉当中将上帝赶出我们的世界。所以有的时候有没有上帝也无所谓。有的时候，当我们
真的看到没有上帝的时候，才想到说，啊，我们要赶快来寻找上帝。所以以至于我们的生命在这个有跟无之间开始产生很大的变化。所以上帝要以色列百姓学习的第二项功课，就是要他们操练这种每日捡拾玛纳的信心，每日猎捕这个鹌鹑的信心，这也是一种信心的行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每天的生命与上帝的一个连结的关系，要有一种程度的平衡发展。所以，这样的平衡的关系是靠信心来建立。哇，这个是一起来学习哦。信心来建立，跟上帝的关系的平衡的发展，不是把上帝变成阿拉丁神灯怎么样？我可以为你做什么？我要怎样？上帝啊，我要怎样？OK， 好，第三点，来，第三点，我们一起来念。对，来。OK， 要安息，要知道他是上帝。到了第6天，上帝要以色列百姓收取几倍的食物？双倍啦。就是第6天嘛，因为怎么样？再来就是什么？他们所谓的安息。然后预备第7天的食用，很特别。这个就是也是一种神奇跟恩典，有没有？1到6天都是隔一天就要收集，就要准备就是早上起来才有。可是第6天到第7天多了2天的食物，就它竟然不会什么，不会坏掉。问题来了，可能知道弟兄姐妹在想的，那太好，可以多存一些的，多存一些的，吃得完吗？聚会的时候，看每个人肚子打鼓鼓，这个吃太多了。一样，这是一种学习，吃多少他就留多少，吃多少就留多少。好，预备第7天的食用，因为第7天是安息日，要守安息。在这之前，以色列人他们想要自己的方法多存一些食物，却腐败，却不能吃。但是现在，上帝准许他们在第6天多存1天的食物。他们照着上帝所吩咐来做的时候，却发现食物没有坏掉，可以吃。所以，当我们读到这边的时候，我们回想主耶稣所说的话：人活着不只是单靠，下面呢，乃是靠上帝口里面所说的一切的话。好，现在我们来看现在的情形，就可以更了解主耶稣说的这句话的意思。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的话语能带来一种应许，还有创造的力量。而且这种应许和创造的力量是超过我们人所能够把握的，所以上帝要人安息是一种带有应许的安息现在你们不要随随便便就是觉得安息是诱魂休息，不是不是。上帝要人安息是一种带有应许的安息，上帝不会让我们所应得的需要，因为受安息来缺少。这是一个我们现在要学习的生活上面的冲突。牧师不要再讲下去，因为我先打字在这里，我们再思考。安息日，在这一天主日，是上帝一种带有应许的安息。希望我们可以来理解。当然以后牧师他会针对这个方向继续来分享。好，我们生活在这个时代，我们人总需要认为说我们要冲、要快、要努力的争取，才有更好的机会。所以我们可以想象，在这时候要在旷野的这些人，以色列百姓，他们一定是很希望说，好，我能够早一天进入哪里迦南地，然后呢，上帝却要在这样的一个过程让他们学习安息，然后要他们知道是上帝带领他们进入迦南地。现在的弟兄姐妹，在这个时代，上帝仍然要呼召我们学习什么？安息。要知道他是上帝。特别当我们在生活上遇到了很大的困难的时候，更应该起来好好的把握守这份安息的应许。也唯有我们能够体会并懂得珍惜，然后这样安息的宝贵的时候，我们才再一次的领受上帝在我们的生命当中重新创造我们的时候。所以今天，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也要邀请我们来建立这样的一个旷野的生活。我们要确信，信仰是一种不断改造生命本质的过程。
也让我们给自己一个挑战，好不好？建造一个新的身份、新的生活来迎接前面新的生命。可能你会觉得，一样，我明天要上班了，哪来的新的生命？我明天要上课、上学，可是不一样。你如果可以去体会到上帝赐给我们的这样特别的恩典，你就会觉得说，好棒！我不再有礼拜一症候群，好棒哦！每一个工作，每一个上班的那个过程，都是我跟上帝再次的立约，再次上帝的应许，上帝的恩典。虽然现在牧师这样讲，我们可能回去之后，有一些感动，但是呢，当然牧师希望这个感动放在心里面。礼拜一的时候，礼拜二的时候，礼拜三的时候，都是一样，求主帮助我们。所以就是当然我也知道说，有些弟兄姐妹说啊，牧师你礼拜一是休息的，其实没有了，我就欢迎，也是欢迎弟兄姐妹都一起来跟牧师分享，或是也可以找牧师都可以每一天每一个时段，因为我们知道那个安息的时刻是在哪里，求主来帮助我们，也一起来成长。好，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我们谢谢你，你让我们现在就在旷野，主啊，我们已经在旷野了。我们不希望用所谓漂流这两个字眼，主，因为你让我们很安定的在我们的生命过程当中来经历到。主，你也建造我们在我们的信仰生活当中一直不断的更新，一直不断的改变。也就上帝来帮助我们每个弟兄姐妹，让我们可以真实的在旷野生活得到这样的一个力量，重新得力。我们回到旷野来重新得力。主，我们感谢你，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谢神能够再次让我们能够感动我们每个人的心。我邀请弟兄姐妹，我们再次来思考，我们现在在生活当中，我们是不是又让我们自己来掌控我们自己的生活，而不是把我们的生命交给上帝呢？也许我们会被我们的生活当中一些事情觉得说，我有能力去解决，靠自己的能力去解决，而不是将自己交托在神的手中。把扭转我们的思考方式，把扭转我们做事的方式，我们要将一切交托在神的手中。我们一起来唱，每当我来到主面前，每当我来到主你宝座前，我心我灵向你匍匐敬拜。主权交托全能神，跟着你心意向我显明。我愿触动你心弦，全心讨你喜悦。我要举起双手。姐妹一起来祷告，我们互相为你旁边的弟兄姐妹代祷，好吗？我们请我们弟兄姐妹，我们可以主动跟你前后的弟兄姐妹，问他一下，你有没有什么需要代祷的事情，来为他们来祷告。
我们一起起立，我们来领受上帝的恩典。爱我们的父神，我们谢谢你，主，我们感谢你，让我们有机会在旷野的生活，也让我们有机会在进入那个迦南美地的时候，也让我们的生命有大的翻转跟改变。愿主耶稣丰富的慈爱、天父上帝的恩典、圣灵的感动，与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我们请坐。